明星被零下天气硬控究竟有多心酸？你看白鹿一身薄纱裙宛若仙子，不料下一秒不仅嗓音沙哑带上了哭腔，还直接冻到连连咳嗽。那几层飘逸的纱在寒风面前简直形同虚设。另一边的李云瑞，即便裹上厚外套也扛不住冰冷攻势，唱歌时双手冻得通红，只能悄悄把手缩进袖口取暖。范丞丞也好不到哪去，全程左手插都靠一点风度换取温度。而唐国强与李晨、郑恺沙溢组成的临时男团，台上嗨到放飞自我，却冷不防被镜头捕捉到流鼻涕的瞬间。看来老艺术家也难逃寒冷攻击。更扎心的是 TF 家族的穆志成，上一秒还火力全开，魅力四射，没想到下一秒直接被冻到瑟瑟发抖。然而在一众动心里，宋雨琦却让人眼前一亮，直接一件大夹克上台，配合劲歌热舞台风不减，还成功实现了舞台饱暖，堪称机智应对的典范。